不火大亮白的奢光神器是什么呢？没错，好，然后我们刚刚就是说到了自由基跟毒素这件事情啊，然后大家都会以为说哦，自由基多了之后大概就是老化，对啊，好，变黑，好，嗯，然后其实还有哦，例如说你精神的压力的时候，因为自由基过多导致精神压力，你会失眠，好，然后你会脾气暴躁，对，然后你会长痘痘，你会气色不好，然后如果再更严重的话，生活不顺遂。或者对，然后或者说会，因为你整个情绪是不对的，对，然后或者说严重的话，可能还会引起一些慢性病的问题，那因为毒素太多，所以我们必须要去排除掉这些东西，要正视这件事情。对，然后我今天要带来的一个神器，它是 BHKS 的奢光锭，这一款奢光锭它其实已经第四代了。我觉得今天一定要跟大家分享的是，我觉得还蛮恭喜的，因为它得到了一个欧职赏，欧职赏它是哈。它是世界级的国际品质优秀的赏哦，然后如果是优质的产品，它就给予这个奖项。然后我们的奢光锭得到了银奖。我们平常都是到海外去买人家的营养品嘛，但其实海外的游客来到台湾，都反而是指定这一款奢光锭，所以它等于是台湾之光，对，是台湾之光。好，我直接给大家看一下它里面的锭状的设计哦，它是一个长绒的磨衣锭哈，因为它可以安全的透过我们的胃，它其实就是可以就是经过我们的胃酸，然后帮助它的吸收不会被分解，好，所以它外面就是有个磨衣锭，一天吃，因为它一天是一天只要一颗就可以了，什么时候？一天只要一颗，一天只要吃一颗哈。然后它其实在晚上睡觉前的时候摄取就可以了啊，因为我们睡觉的时候是一个黄金睡眠，就跟我们有时候吃胶原蛋白是一样的，对，一样的道理。因为我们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我们需要很多的能量来去帮助我们身体的修复哦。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你能够补充这个成分的话，然后它进入到身体里面，它就可以帮你做到一个修复哦。那主要它里面的成分呢，就是谷胱甘肽。其实以这个表格来看呢，就知道说其实植物跟动物里面，包括我们身体的体内其实都有谷胱甘肽这个东西的存在，但是因为年纪的关系，它就慢慢的下降。然后谷胱甘肽呢，它其实是来自于原酵母，圆圆的圆，好，因为酵母它其实有很多种，有1500多种，但是原酵母的这个酵母，它里面的维他命 B 跟蛋白质是最高的，你不用给它任何的生长因子，它就可以活跳跳，它可以自己在那边一直不停的增加，所以它是一个非常强的，可以很独立的，对，非常独立的一个酵母。然后这个酵母呢，它里面所萃取出来的谷胱甘肽这个东西，它有3种氨基酸所组成的，像是比如说谷氨酸啦，然后甘氨酸啦，还有半胱氨酸，加在一起就是谷胱甘肽，它就是我们体内的一个自由基的吸尘器。哇，你讲得好清楚哦。对，这样就了解了，它不是只有一个美白的哦，但是因为它帮我们体内的一个自由基帮我们排除之后呢，我们自然就不会去刺激到酪氨酸酶活化，那就不会有黑色素的堆积，好，然后所以它能够帮我们达到肌肤的美白。所以呢，当我们体内的自由基降低被排除了之后呢，我们的代谢会变好，然后精神就会变得比较好，自然有光泽，对，自然有光泽呢。然后再来呢，我们体内的毒素如果排除了之后呢，就比较不容易敏感，然后东痒痒西痒痒，或者是长东长西长痘痘等等，好，然后另外还有就是我们的精神就比较不容易会躁郁，然后当然就是可以解决失眠啊，还有像多梦的问题。它的谷胱甘肽是来自于日本哈，有专利的谷胱甘肽，而且它浓度有高达98%这么高，好，所以它其实一天就只要摄取一颗就可以了，它高达如果超越的话，其实就不需要就浪费了，就是浪费，对，因为它其实里面是 B 群很像，就是一天会代谢掉，因为它里面其实有250毫克的谷胱甘肽，它其实就是胃腹部合格的一天最高的剂量，所以你一天就只要一颗，我觉得对很多人来讲是真的非常方便的，非常方便的。那像这种东西，因为开在品牌上都买得到，你很容易看得到它，但它有没有特别限制哪种人是比较吃比较好？其实因为原酵母是取自于，就是原酵母它有很多人是对于那个酵母会敏感的，好，你可能就要稍微问一下你的医生，好，然后不然的话就是如果你是孕妇啦或哺乳中的人。尽量可以避免，但是我觉得都还是先问过医生。然后我们刚刚的谷胱甘肽里面，就是奢光锭里面，除了谷胱甘肽之外，里面还有一个成分叫做鱼肝子。当它跟谷胱甘肽加在一起，另外再加上维他命 C 啊、维他命 E 的时候，它可以给你肌肤很好的一个美白效果。然后当然身体的那个代谢力啊、亮泽度啊，也都会非常的明显。所以它成分都是相辅相成，对，都相辅相成的。然后另外我觉得更棒的是哦，因为它是唯一一个在2015年的时候有做过人体实验的一个保健食品。你现在拿出研究报告吗？对对对，因为我觉得要证明说它其实是有研究报告书的哦。这个谷胱甘肽这个成分，它不是只有美白，它
其实照顾到的是全身，是蛮全方位的。对，当你要去选择一个体内的保养食品的时候，虽然说到日本买也有很多，但是我们自己国内就有很棒，就做得很好一些，很安心，很安全，有神器就不用怕了。谢谢冠霖老师，谢谢。